消息，消息，销售经理空缺，听说由咱们部门人顶上，这个人呀，就是陆彤。真的？哪来这么多八卦消息？这不是空缺来风吗？空缺来风未必无因，听说陈总和总公司领导商量过了，提拔的就是你。怎么可能？要提拔我，我不知道。你们总是这样，见人风就是雨。搞销售，靠的是本事，能者居之嘛。这事要成了，你可得请咱们吃大餐。八字还没一撇呢，可别瞎说啊。到点了。 走不走？走走走走走，快点啊！拜拜。我晚上回家再想想。你帮我查一下啊。行。刚子哥，哎呀，我有事儿，我现在走。啊，好，拜拜。不是说过两天才回来吗？怎么这么快呀？我这放空车回来的。看跑趟车把自己弄成这样，也不回家洗洗，是的。彤，这在外头咋的？不如家里好。这里是谁呀？陈不同的男朋友。 不会吧，陆同的男朋友长得这么磕碜。刚子哥，不理他们啊，咱们回家，我妈做了一堆好吃等着咱们呢。哎，走走。妈，刚子哥回来了。哎，来，刚子哥。啊，回来了。嗯。我再炒个菜，咱们就可以吃饭了啊。哎，好。哎呀，妈，你这脚怎么了？啊，走马路不小心啊。 让自行车撞了一下，没事儿没事儿。哎呦，那你都这样了，还下地做什么饭呀？等着我回来嘛。真是的。爹，要不上医院看看吧，看伤没伤着。就是啊，没那么娇贵，就是点皮外伤。妈，我看你这腿伤的不轻，明天别去干活了，请个假吧。那怎么行啊？人老人家身边离不开人的。妈，咱们之前可是约法三章过的，你这个脚啊，至少要休息一个礼拜。 你把他们的电话号码告诉我，我帮你打，我帮你请假啊！你这个孩子竟然瞎操心！哦，我锅里还做了水呢，我……哎妈，我说话你听到没有啊？爷，你就听小童的吧，在家多休息几天。哎呀，不用不用，妈，电话号码。行，一会儿我自己打啊。那休息一个礼拜。好。 我啊，让刚子哥在家看着你，让你哪儿都去不了。啊，小童啊，你去趟街道工厂，把石头叫回来，我们一起吃饭啊。又叫他呀，叫他十次九次都不回来。小童，他毕竟是你弟弟，咱们是一家人嘛啊。走吧走吧，别在这丢人现眼啊！你再这样，娟姐跟你离。哎哎，你要干嘛？ 小心，我来视察一下人民警察的工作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当然可以，欢迎欢迎欢迎。其实我今天来是想给你赔礼道歉的，对不起啊，我那天真的说的都是气话，你千万别放在心上。不会放在心上，从小到大就没有生过你的气，没事儿。那。 你接受我的道歉了？接受，当然接受。小心，有件事我必须跟你说，你能不能跟华月断绝来往？你听我说完，我不管你拿我当什么，当发小。
当成哥哥，还是当成普通朋友，还是个普通小警察，你就听我说一说，看看有没有道理。冷静一点，好吗？好，我们客观点说，你想跟华月好，是不是也想有一个结果？好，那我问你，你爸爸或者你妈妈，他们谁能接受华月？接受一个没有工作、没有收入、连自己都养活不了自己的艺术家？不是，他是现在这样，但是他以后一定会有出息的。他今年27岁了，哦，28岁。他是明年会有出息，还是后年，还是大后年？30岁、40岁，我不是一个势利的人，我不是。我不是说你一定要找一个有车有房、家产百万的人，但是最起码自己能养得活自己吧。陈宇，你根本就不了解他。我是旁观者，你是当局者，我觉得我比你轻。以前你们两个人好的时候，我什么时候妨碍过你们俩？我甚至在掩护你们，我从来没有劝过你要跟他分手，对吧？从来没有。那个时候年纪小，很多现实的问题可以不用去考虑，但是现在不同了，现在已经是一个你不得不考虑现实问题的时候了。如果没有结果，你就不能把你的青春、你的年华都耗在他的身上，懂吗？懂了。我答应你，我不跟他在一起了，行吗？真的？真的。哇，你答应我那么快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！哎，我不希望你硬说，我只希望你能真的想通，别过两天我两三句甜言蜜语你又晕了。不是，这话怎么听起来那么奇怪啊？你怎么跟我妈一个口气？我又不是这样有问题。这个我倒不敢，我不是我，哎，小心。总之，我希望你彻底的能跟他断了这一次，好吗？好。傻样。该我问你个问题。你问我，怎么了？你跟那个陆童什么情况？陆童？那天我看到你们两个在马路上。哦，对，那天是那天我在街上，眼睛进了个沙子，对，所以他帮我吹。我特别不喜欢陆童，特别讨厌。陈宇，你能不能别跟他走那么近呢？不，他怎么？第一，我们两个人什么关系也没有。第二，他挺苦的，很不容易。我就是想帮帮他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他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大爷，我想问一下，你知不知道陆石头去哪儿了？不在宿舍。不在。哦，那也许出去了。出去了。哎，陆石头最近经常往外跑，有时候晚上还不回来睡。这样啊。啊。谢谢你啊，大爷。反正他就是表里不一的一个人，我特别的讨厌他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管这件事情是你的主意还是他的主意，但是他就是这么表里不一，当着我的面一套，背着我的面一套，他什么意思呀？他，啊，当着我的面说我多么支持你和华玉，背着面拿我的手机给他发信息摊牌，不是他什么意思呀？陈宇，你还有我爸我妈是我最亲的人，我不希望你和陆童在一起。如果你要真的和他在一起，那我就再也不理你。我真的没有想到你对陆童有这么大的误会。人家陆童人家有男朋友，你能不要再说我们之间，我们之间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其他的我都不管，我希望你向我保证，你不要再跟陆童在一起了，行不行？够了。陆童，杜小新，华月的事儿可能我的态度让你受到了伤害，可是我真的没有什么恶意，所以我不会向你道歉。再说了，我们本来也不一定会成为朋友。
至于我和陈宇的关系，别说我们没什么，就算我们真的有什么，你这么强加干涉，是不是太自私了？是，我拆散你和华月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，你呢？你刚才的行为太过分了吧？陆桐，陆桐，谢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帮助，但是我想我们以后还是少一点来往吧，免得让你为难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小心他是一时之气，这都是一个误会，难道你都看不出来这是个误会吗？我不管什么误不误会，反正我们以后也没有什么见面的机会了，我今天到这儿纯属偶然。杜小心，你怎么想我都不在乎，可是陈宇真的为你做了很多事儿，全心全意的为你着想，你呢？你是怎么对他的？好好为别人想想吧，别再那么自我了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不打扰你了。陆桐，去哪儿了？我去工厂找他。哎，看门大爷说你最近总是不回去，你最近跑哪去了？哟，石头啊，你是不是又跟卷毛那帮人混在一起了呀？我没有，不是，你别我一回来你就跟我告状行不行啊？烦不烦？哎呀，真不能让他一个人住在厂里，身边没个人管着，容易跟坏人学坏了。小彤，我去给你煮碗面啊！哎，妈，我没事。小彤，怎么了？你这刚才见啥朋友去了？男的女的？女的。女的聊一小时。是啊，怎么了？刚子哥，我跟陈宇真的没什么，你为什么老揪着这件事不放？你就是去他那儿的，那你没啥，你没啥跟我撒谎。你不要总疑神疑鬼的好不好？你是个大男人，你怎么那么小心眼儿啊你？我这不在乎你吗？那你就把我关在笼子里，那我就哪都去不了。姓赵的俩人不知道里边干嘛，还不都因为你？要不因为你的事能把那姓赵的勾回家来？那你那工作也是那姓赵的给找的呀？李姨亲口告诉我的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女儿啊非让我歇着，本来我是不想请假的。那你就养好伤再说吧。哎呀，谢谢谢谢，太谢谢了。你早上去的时候小新都在吧？晚上他没在外边过过夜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他都在家。也没有其他人来过？没有啊，就他一个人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那你就安心养病吧，有事儿我再给你打电话。哎，好，那谢谢啊。哎，好，再见。啊，请大家来啊，这不刚说好吗？这还差不多。
着，我给你揉揉脚，这样好的快。来，真是，哎，慢点啊，来。也就是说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两个人的爱情全面潜伏，以后在街上咱俩要是碰着，也要全当不认识，是吧？华玉，陈宇最近天天念叨我，烦死了。我们先这样一段时间好不好？我没资格说不好。好多网络歌手都是这么火的吗？你那么有才华，你一定可以的。同志，麻烦问一下，赵警官在吗？啊，请您先稍等一下啊。程宇，有人找你。来喽。哎，小赵啊。阿姨，你怎么了？哎，这腿怎么？没事儿，腿没事儿。不是，你，啊，您坐下，坐下，来。小徐的事儿怎么样了？小童不让我去啊，我真放心不下。那您现在可以放心了，小新跟华月分手了。分手了？分了，好说歹说说了一通，终于把道理给说进去了。哎呀，这真是太好了。太好了，这下我这心里就踏实了。您对小新是真好，只要不知道的还真以为她是您女儿呢。啊，这小新对我也好呀，这爱一长爱一短的，有时候他还跟我聊聊天呢。是。哎，小新这孩子心善。是他妈妈教的好。哦，我该回去了，小童一下班就得来查岗，他不让我出去干活，我走了啊。哎哎，别这您这腿，那我送送您吧。没事，哎呀，不用，你忙你的。没事没事。最近这两个月，你们组负责的这个中频语音治疗仪为什么销售量下降了一半？我记得这个产品刚推出的时候，市场反应很好的。是因为有公司和我们恶性竞争，同样的东西价格却比我们低一倍。不可能吧？这个产品是咱们公司独家代理的，不可能这么快就有同样的产品上市啊。我也不知道呀。这个情况我得跟陈总汇报一下。今天天气晴，汇报指数4.5。你去吧，请进。陈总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有事找你。有事找您，是关于中频语音治疗仪的。有什么问题吗？是这样，我们推出这个仪器之后，市场上很快有同样的产品面世，导致我们的销售量下降了一半。哦，这很正常。市场竞争嘛，可是您不觉得太快了吗？像这种微电脑治疗仪，就算是被别人剽窃了专利技术，至少也需要2-3个月的时间才能上市销售。可是他们不到一个礼拜就有同样的产品上市了，会不会是……啊，你先坐，陆彤把资料给我。我会让公司的专业人士去调查的。你呢，马上要接任销售经理了，我希望你花更多的时间去创造一个更好的专业团队。真的是我？除了你，谁还能胜任呢？
这可不是我一个人的意思，总公司的领导都很赏识你，也很看好你，也算是不谋而合吧。谢谢陈总，谢谢。不用谢，等总公司的任命书下来，你可就是陆经理了。陈总，我真的特别感谢您对我的教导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那你还站着干什么？赶紧去工作吧。是。哎，陆彤，等等，把你手里有关中频语音治疗仪的资料交给我，这事我处理。好，我这就去拿。只想赚钱，不想把事情闹大。先停一停，趁总公司还不知道，我还好处理。如果总公司要是知道了，你我就要吃不了兜着走。喂，陈宇啊。冯刚怎么了？什么？干啥呀你？你从车队辞职了？是啊。干得好好的，为什么辞职？这我找了个小超市。我在那白天送货，晚上看店，挺好的。你又跑到超市去干？我这不想家里有个人吗？这万一有点啥事儿，你说这不也有个照应？你就是因为这个理由把好好的工作给辞了？还真不行，不想在外头跑。就我现在小超市干的挺好，挺轻松的。咱们当时不是说好了吗？先累积经验，等以后有基础了，咱就自己买个车自己跑。这是个挺长远的事儿，你怎么说变就变呀？在个小超市能长什么本事？小彤，我就想陪着你，我这不只想照顾你、关心你吗？这你好，我不就好了吗？我这不想有太大本事。小彤，我知道我现在要做什么，请相信我好不好？啊！妈，嗯，你是不是一直在帮我买基金啊？是啊。那个是不是可以随时赎回啊？那是长线投资，等着你出国时候用呢。谁说要出国了？我跟你说过啊，我已经帮你联系了奥地利的几家音乐学院，资料已经寄过去了。妈，你凭什么擅自帮我做主啊？我跟你说过。可是我没同意啊。你为什么不同意？我不想出国。你为什么不想出国？你倒是说几句啊，这可是女儿的前途啊。出国深造呀，当然是好事情了，但一定要尊重孩子的意愿啊。如果他不愿意去，你就是花100万、1000万欧元，没用啊。就是。行了行了，你们俩别一唱一和的。小新，回头我把资料给你，你认真看看，多少人想出国深造呢，都没有这个机会。你知道在国外一年要花几万欧元呢？不是每个家庭都能付得起。那我倒希望你把钱给我。你，喂，你好。中频治疗仪。
对不起，陈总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你这么早就来公司了？啊，我每天都这样，习惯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让技术研发部门给我找的一些关于中频语音治疗仪的资料，我想跟市面上那些机器做一下对比。这件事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不用你管了吗？怎么了，陈总？我做错什么了吗？陆彤，我早就告诉过你，作为一个人，最清楚自己该干什么，不该干什么。你是搞销售的，你应该花时间和精力去想办法推销你的产品，而不是管这些事。这叫越界。公司讲的是团队，是协作，是各尽其责。我只是……好了好了，不说了。以后不属于自己职责范围的事儿，你就不要过问。哦，我知道了。离上班还有一会儿，我还没吃早餐，陪我一块儿去吧。走。你真的不去啊？谢谢陈总，我真的吃过了。是不是因为刚才的事记恨我，觉得受委屈了？没有，陈总，您对我那么好，不但给了我工作的机会，还处处帮助我、提点我。我怎么会因为这么点小事记恨您呢？时间过得真快啊！想起你当初跟我要鞋时候的样子，跟我年轻时候很像。如果不是因为你的倔强，咱们不会认识的。陈总，您一直是我努力学习的目标，我特别希望自己以后也能成为像您这样的人。你已经在路上了。但有的时候还是会做错事，就像刚才。陈总，其实中频治疗仪刚推出的时候就是我跟进的，它的市场反应非常好，现在业绩下滑了，我是觉得挺可惜的。陆彤，打个比方，如果你突然之间变得一无所有，像从前一样，你会怎么办？为什么突然这么问啊？心理测试。哦，那我会想办法弄清楚我做错什么了。你要是弄不清楚呢？你知道这个世界有很多事都有不可抗力，让你无法猜测到的原因。假如这一切都发生在你身上，你真的会怎么办？那我还是要想尽一切办法弄清楚我到底哪儿做错了。还是这样？嗯。这说明什么？什么说明什么？您不是说这是一个心理测试吗？说明你是一个很认真的人。哎，陈总，您总算回来了，总公司打电话来找您呢。我知道了。哎，陆彤，陆彤，陈总叫你去抬抬了，是不是总公司的秘书下来了？不是的。哎呦，你就别瞒我了，据可靠人士透露呀，总公司的任命书已经下发了，就是你，恭喜啊，陆经理。哎呦，你太八卦了，快回去上班，快快快快快。喂，你好。啊，是王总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陆彤，中频治疗仪刚推出的时候，确实是他负责全部的销售。王总，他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的。啊，我明白，我会查的。好，好，再见。给我来十块的烟。给钱啊！哟，景毛哥，哟，这不石头吗？你可是咱哥们当中最上进、最孝顺的乖孩子啊！怎么着，出来给你妈打酱油？
卷毛哥，你就别吓唬我，妈死了怎么了？好烟，谢谢卷毛哥啊，谢，咱们都是兄弟嘛。哎，兄弟，我告诉你啊，自从你进那破工厂上班之后啊，哎，哥哥我有什么好事都不敢找着你，知道吗？哎，认为你改头换面了，不理哥哥我了啊。还不能够啊，卷毛哥，他们看得严，一到周末就工厂门口堵我，然后给我关家里边，我这要不跟他们打一架，我还出不来。挺可怜的哈，哎，我问你。你那破工厂一个月能发几个子儿啊？挣不了几个钱，那干着还有什么劲呀？哎，我告诉你，兄弟，哥哥我最近物色一个大好事，想不想一起干？又接那帮小家伙，瞧你那点出息啊，长点能耐好不好？哥哥我现在可是干大事，哎，发大财的人，知道吗？哎，这事儿成之后啊，我跟你说，吃香的喝辣的，什么好处少不了你，知道吗？行，卷毛哥，我跟你干。喂，王总您好，这么晚给您打电话，没打扰您吧？事情已经有结果了，中频治疗仪的事确实是陆彤的疏忽，他发现了没有及时的汇报，贴牌的事情他参加没参加现在还不清楚，我们正在调查。王总，这件事多多少少也有我的责任，相关的赔偿我会和他一起承担的。好，那我就等您的消息。再见。听秘书说，你的工作秘书已经下来了，一会儿啊，陈总就要去找你谈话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嗨，这么点小秘密能瞒得住我吗？晚上吃海鲜，你请客啊。行啊，要是真的，我就请你。陆总，陈总带您去他办公室一趟。看吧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走吧。请进。陈总，您找我。陆总，快坐。这卡里存了50000块钱，是公司的分红，你拿着。五万，陈总，这个太多了。这是你应得的，你在公司一直兢兢业业，给公司做了那么多的事情，拿着。可是什么呀？让你拿着你就拿着。
苏经理，今天晚上海鲜有的吃了吧？哎呦，别瞎说了，根本没有任命书这回事儿。怎么会呢？我早上亲耳听见秘书说的，不会错的。我都说了，真的没有。你是怕破费吧？哎呀，如果你不想请我们的话，你就直说了呗，是吧？就是。我行行行，晚上我请啊。太好了，我要请吃饭，我是大闸蟹。这么热闹，陈总，陈总说请吃饭，我们在想去哪吃呢？是吗？难得大家这么高兴，晚饭我请了，饭后我请你们在卡拉 OK。哦，老板就是老板，就是大方，还不赶紧工作？哎，陈总，我今天中午不吃饭了，我留着晚上吃你的大闸蟹。工作去，工作去吧，走，我让你饭吃喽。卸货呢？是啊，现在这店里就我一人，我不干怎么办？哎，小唐，这大老板的你来干啥呀？那个，我来找你。嗨，也是，那个我来找你那个。不，你这支支吾吾的，你要说啥？那什么，我姐让我来找你的，说有重要的事儿，我跟你说。你姐？小童？那我还有哪个姐呀？好啊，他找我，那我得去看看。哎，这不行啊！这我一走，这店门看了。那怎么着啊？我这不是人吗？是不是啊？没事，你放心，走你的，这儿我帮你顶着。没事儿，还是你好似的。我去去就回来啊。哎，行，我看好了啊。哎，慢点啊，姐夫。好嘞。哎，走吧。慢点啊。哎。听老师交代，抢劫小超市的那伙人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不知道，我不是早说了吗？我一出门就让人给绑了，就把我眼睛给蒙上了。我知道什么呀？我赵警官，刚子哥，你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这刚走一会儿就这样了。你把那么大一家店给他看，你不是明摆着找贼进来吗？赵警官，哎，这怎么办呢？您先别急啊，他们应该会按照程序办事的。要不这样，我去帮您看看。哎，好，放心啊。哎。